王宝强的婚姻案件从2016年奥运会期间爆出，到现在差不多快三年了。每次的风吹草动都是大家茶余饭后的谈资。马蓉被当成现代潘金莲，宋哲被网络舆论讨伐。18日上午，宋哲休娱了涉嫌职务侵占罪一案，在北京市朝阳区人民法院宣判，宋哲获刑6年，休娱了获刑3年。宋哲表示，是否上诉将考虑后再决定。休娱乐的当庭表示上诉。王宝强律师晒出了两人的合照，笑容灿烂，心情大好。然而几个月前，马蓉接受采访时还在为宋哲拍腿，没有他的事，说王宝强如何转移财产，骗取他的钱财。哈哈哈哈，世间居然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那件事曝光后，马蓉父母和宋哲父母不是还拍到一起买房吗？他是没想到自己出轨的事会被骂2年吧。诸位查到了王宝强发现马蓉出轨细节，称马蓉有2部手机，一个工作用，一个和宋哲联系用。某次与宋哲联系的手机放在家里充电被王宝强看到，这才引发了离婚大战。2016年8月14日，王宝强通过微博对外公开发表了离婚声明，称无法容忍恶意背叛婚姻，破坏家庭。王宝强声明中指出，马蓉与我经纪人宋哲的婚外不正当两性关系严重伤害了婚姻，破坏了家庭，郑重决定解除我与马蓉的婚姻关系，同时解除宋哲的经纪人职务。此前也曾有知情人士透露，马蓉和王宝强前经纪人宋哲发生的婚外情。宝强其实几个月前就已经发现，但王宝强是一个很传统的人，他经常在外拍片，一待几个月不回家，于是经纪人宋哲乘虚而入。王宝强发现后，为了家庭，为了孩子，曾苦苦相劝妻子马蓉，但还是无法改变，最后让王宝强忍无可忍，才做出了痛苦的离婚决定。有网友爆出疑似马蓉宋哲出轨证据，并称是强哥发现后用手机拍的。马蓉手机在聊天记录中，马蓉和宋哲互称老公老婆，还称王宝强为资鬼，连转移财产的路径都曝光。王宝强和马蓉离婚的事情曾经闹得沸沸扬扬的，因为马蓉出轨王宝强的经纪人宋哲，让两人的这段婚姻画上了一个句号。不过近日有网友曝光王宝强有新恋情了，看来也走出了那段失败的婚姻。